半夜，我忽然听见门外楼梯传来诡异的咚咚声，我急忙惊恐地躲进床底。门被推开的一瞬间，我疯了！你发现门外站的是你自己？我警告你哦，不要吓我啊！你是不是看到了什么恐怖的画面？是。还有比你取下头套更恐怖的画面吗？我戴头套是怕你们沉迷于我的神仙颜值，好吗？是不是女鬼来找你索命啊？别扯那些没用的，我们是个正经的推理游戏 ，OK？ 那恐怖的东西和咚咚咚的声音有关系吗？是。你是门开了之后才被吓疯的吗？是。是有人故意吓唬你吗？不是。那是有人来找你？不是啊。那门是别人开的？是。那为啥有人会开你的门啊？物业吗？不是。走错门了？不是。哦，我知道了，是不是有人来偷东西啊？不是。那他是你室友吗？不是。哦，这房子是不是门外那个人的？是。那这个不是你家呀？对。你是不是又去违法乱纪作奸犯科了？哎，命运多舛呐！符合人设。你是去相亲了吗？不是啊，相亲也算为非作歹吗？帅，结社。我要和你们绝交！你是不是气痛小哥的衣服？是啊，也不是。你是盗窃犯。是啊。所以你是听到声响，知道房子的主人回来了，你才躲起来的。是。是主人把你吓疯了吗？不是。那主人是不是发现你了？不是。那你看到那恐怖画面是不是和主人有关？是。主人是丧尸吗？不是啊。警察？不是。兽医？那个咚咚声是他上楼梯的声音吗？不是。咚咚声是另外的人发出来的吗？是。门口还有第二个人呢。是。你从床下看到那个恐怖画面是第二个人的吗？是。你瞅我干啥？你从床下看到啥恐怖的？是不是另外一个人是死人？是。你是看到死人才被吓疯的？不是。是不是那个死人头朝下正在和你对视？是。咚咚声就是他头撞地板的声音吗？是。我是入室盗窃的小偷，听到声音吓得躲进了床底。门开了，是这家的主人，他还拖着一具尸体。原来咚咚声就是尸体的头颅撞在楼梯上发出的。我在床下，正好和尸体狰狞的眼睛对视着，我吓疯了。